大家好，我是倩倩。我觉得这一套变身小小音效大师这一套书真的很棒，像我们有听过倩倩分享有声书啦、绘本啦、立体书啦、操作书啦，就是都会有一些经典童话。可这一本呢的说故事方式可以更不一样，而且它让我很惊讶的是，它让醒醒可以听完一整本，然后再听第二本、第三本，醒醒都不会跑掉，都不会没有耐心。因为通常我们给小宝宝听绘本故事的时候，亲子共读的时候，都会觉得说，哦，他是不是就是很容易就是专注力不够就跑掉？的确是有些如果你只有没有一些吸引他的地方，只有一些文字啦，他可能真的就是看一下就跑了。但是这个音效书，我边说故事边播音效。他非常喜欢，听得好专心，而且这个音效系列很厉害的是，它是由16个法国音乐家哦，是专家哦，原创的音效，你在别的地方是没有听过的。好，那我跟大家分享，它一样呢，这边是可以开机跟关机，然后这边就是一样可以换电池。那我们现在来听故事吧，翻开第一页，好，然后转过来，翻过来，它的绘画风格也是很细腻的。然后这边呢，像你就可以跟宝宝说这里的故事，这里有中文也有注音，所以在大一点的时候，他会看得懂注音的时候，也可以让他继续阅读这本书 ，CP 值很高哦。是蛮长的，其实他这个就是在演奏，就是三只小猪就是准备出门了，那我其实就会边播音效，然后边讲故事。三只小猪被妈妈赶出门，他们走在高速公路旁，猪大哥吹着口哨，猪二哥弹着吉他，猪小弟突然说：我想到要用什么盖房子，然后一溜烟的跑走。有没有？就是它可以搭配的说故事这样。然后翻过来之后啊，就是猪大哥遇到了拉着一车稻草的农夫，他问农夫可不可以给我一些稻草盖房子呢？农夫拒绝他，他说我要用稻草做一张床给我家的狗狗。然后你看这里哦，狗狗的音效。狗狗，我不需要哈啾，稻草会让我鼻子过敏。然后失望的农夫只好把整车的稻草都送给猪大哥。有没有？它其实是里面有一些细节是有点不一样的，而且带有一些幽默感。然后在这里，猪大哥一下子就盖好了稻草屋，微风吹来，猪大哥伴随着鸟叫声，呼呼的睡着了。有听到打呼声吗？再给你听一次。是不是很有临场感？超真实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继续跟孩子说故事，然后给你们听音效哦。大野狼把这个稻草屋吹走的声音，然后猪大哥，是不是完全从这些乐曲就感受得到？就是猪大哥快吓死了，这个音效真的太厉害了，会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。伐木工在伐木，有节奏的音效。然后这边你都可以继续说故事。然后猪二哥边吹口哨边盯着钉子，在动手盖木屋，非常开心哦。好，但是呢，发生什么事啊？猪大哥好紧张，跑掉了，因为什么来了？大野狼来了。然后猪小弟遇到一位工人，他愉快的推着砖块。有没有听到推砖块的声音？他就问他说：“可以给我一些砖块吗？”他点点头。砖块很重，要花很大力气，所以他盖很久，然后还休息，一边唱歌边拉手风琴哦。有没有让这故事感觉更活泼了？你看有听到水煮的声音吗？这个火煮的声音，然后他还放音乐。
这音效真的太细致了。大野狼来干嘛？他一直在吹，一直在吹，结果房子一动也不动，他都快累死了。啊，有没有好喘好喘的声音？然后你看，他很开心，为什么？因为有没有大野狼跑进屋顶里面，跳进烟囱，被那个烫到屁股，所以就哎呀呀呀跑走，再给他亲一次。所以猪小弟就很开心，因为他们成功赶走大野狼了。然后就是你在说故事的同时，你会搭配这个音效，你可以说完再按音效给宝宝听，然后他们会很喜欢，他们就会觉得这故事好好听，想要继续听下去。然后在最后一页呢，他把所有的音效都放在这里，就告诉你大家，有虎睡的声音啦，工人推砖头的声音啦，猪大哥跑跑的声音。但是现在喜星还小，所以我问他，他不会知道。但是像屁宝跟晴晴啊，我就会播放，比如说我就会这样。我就说，宝宝，请问这个是什么声音？他就说是那个盖木头房子的猪二哥吹口哨的声音。然后比如说我们来说这是什么声音啊？晴晴就会说这是砍树的声音哦，就很有趣，在这边可以跟他们玩，然后也是有点训练他们的专注力，知道他们有没有好好在听这个故事，然后让他们也有就是训练他们的记忆力，我觉得很棒。然后最后呢，你可以把它，比如说把它关起来，然后如果没电的话，记得可以换电池哦。